很多女生都会问男朋友一个问题，我和我的闺蜜谁比较漂亮？你的闺蜜是谁？我啊，杨迪啊，刘维啊。谁意思是你问海涛我们俩谁漂亮？你问一点有竞争力的人好不好？不不，孟辰，你的心已经乱了。不是不是，你紧张的小鹿在乱撞。她得到了一只自己男朋友不知道的手机号。对，她快疯了，打牌没人接。我的天哪，没有了没有了，这不是我问的，就是说身边的女性朋友会经常问男朋友这样的问题。你不会问是吧？因为那部戏，最近有部戏，然后就是谈闺蜜色变。我的前半生。我觉得通常漂亮的女生旁边的闺蜜一定不漂亮。谁说的？我跟七哥就是闺蜜啊。你跟七薇不是一个型的。七薇是女神，你是女神经。闺蜜的那个事儿我也遇到过，我不是说老婆问我，是她用闺蜜的微信来问我，这是变态。然后她问我，你觉得我和你老婆谁更好？但是这条微信是你老婆发给你的。你老婆真的好可怕，你别吃你老婆给你准备的东西了，真的。你头发，头发一啊，拉下来给你看。哇塞，真的，不要再扯。但是假发没关系，拆掉。对对对啊，我就直接就打电话过去了，打电话过去，我就说，我说咱们别开玩笑了，到底怎么回事？然后后来我老婆接的，她说试探试探你，看你会不会跟下面一句话。吓不吓人？就打个比方啊，我如果喜欢上一个女生，然后我去找大张伟拿她的手机跟这个女生发消息，哇，这件事情。大张伟会同意吗？就是要看你愿不愿意开这个玩笑。你还好没中招哈，如果中招你就跟他聊上了，你说、哦、我还觉得你还真的挺不错了，那晚上你死了你，大家一起看个电影什么，哦，完蛋了，天哪、啊、头给你剃光。哇哦，这个就是试探嘛，试探就是他经常碰到这种事情的。没有，哪有、啊、试探就是比如说女朋友刻意带她的闺蜜出来跟我一起吃饭，这个时候我觉得我千万不能跟她的闺蜜来一个对视。你应该一下就卸下心防了吧？你这种什么心防？就是我，她不会发现这种问题的，因为她一般都跟别人视频的。哎呀，好久不见了。其实我很注意这一点的，不能跟女朋友的闺蜜来对视。你都不对视，但是脚在下面勾。因为有一个人体生理研究报告表示，一秒钟以下没事，但是超过一秒钟你就要警惕了。两秒钟就表示他们两个人有好感，对视三秒钟就表示互相喜欢上了，真的假的？对视四秒钟就表示感情比较深厚。所以酒吧里都戴墨镜，好不好？好吓人，前锋。哎，你会这样吗？就是我女朋友都不用跟我讲，我就会自己跟她说，哎，这个你闺蜜蛮好看的，我就会直接说的，有什么不好的？好看就是好看嘛。哎，那你夸完之后，你女朋友会生气吗？生气我也不太会理她。如果说谈恋爱的时候的话，我是一个比较愚钝的人。哎，你会吗？就是说杜海涛带了一个男孩子蛮帅、你会跟他对视吗？我不会。对视呢，上下打量不是也可以吗？是会有点奇怪了，如果对视，但是他非常知道我喜欢什么样类型的人。他是绝对不会带出来的。对的。这个问题看似简单啊，但是他引出下一个问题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啊。你突然置身在无人荒岛，已知逃离的可能性为零，但面前有一个按钮，拍一下就能把另一半传到身边来，你会按吗？会拍的举手。你会拍啊？我会啊。不拍的请举手。孟辰，你如果在荒岛上，你会把他拍过去吗？会，非常会。他把你拍过去，你愿意吗？可能不会。甜甜，你会吗？你会把男朋友拍来吗？我一定会。但是拍来以后，就两个人就再也回不去了哟。见证真爱的时候，终于有机会了。搞不好就在荒岛上面建立了一个王国、啊。繁衍，这里的王国就两个人，这全是近亲啊。他们可以繁衍。全是近亲结婚，整个岛傻的要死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你男朋友在岛上，他把你拍过去了。我可以拍他过来，他不能拍我过去。我也选择不拍。我如果把我女朋友拍过来，他会坑死我。他是个特别蠢的人，你知道吧？平时生活里，你还说女朋友蠢，真的好蠢啊！真的，你气好低哦！你怎么这样式儿的呢？我跟你讲，他女朋友一过来就哎，已经是这个样子，别拍我。神经病吧？前锋，你会把你的爱人拍我不会拍的，你要拍别人来。我觉得就是怎么没有人嘿自己过。其实我觉得爱情就是随着时间应该会淡忘的，他也会过上自己的生活，但是我不想去害他。哎呦，哇，
这种事情我肯定不拍。我在一起这么久了，因为让我一个人去受苦好了。但是据我对我另一半了解，他会把自己拍过来陪我，他希望我拍，是这样。好羡慕你。你们好了多久？大二开始到现在有，我看看，12年了吧，都有12年。哇塞，你是要公开恋情了吗？你们又不认识。很多女生都会问男朋友一个问题：我和我的闺蜜谁比较漂亮？你的闺蜜是谁？我啊，姚笛呀，刘维呀。这意思是你问海涛，我们俩谁漂亮？你问一点有竞争力的人，好不好？不，孟辰，你的心已经乱了。不是，你紧张，小鹿在乱撞。他得到了一只自己男朋友不知道的手机号，对他快疯了，打开没人接。我的天哪！没有了，这不是我问的，就是说身边的女性朋友会经常问男朋友这样的问题。你不会问是吧？因为那部戏，最近有部戏，然后就是谈闺蜜色变。我的前半生。我觉得通常漂亮的女生旁边的闺蜜一定不漂亮。谁说的？我跟七哥就是闺蜜啊。你跟七薇不是一个型的。七薇是女神，你是女神经。闺蜜的那个事儿我也遇到过。我不是说老婆问我，是她用闺蜜的微信来问我。这是变态。然后她问我，你觉得我和你老婆谁更好？但是这条微信是你老婆发给你的。你老婆真的好可怕。你别吃你老婆给你准备的东西了，真的。你头发真的是头发一按，对，拉下来给你看。哇塞，真的不要再扯。但是假发没关系，拆掉。对啊，我就直接就打电话过去了，打电话过去，我就说，我说咱们别开玩笑了，到底怎么回事。然后后来我老婆接的，她说试探你，看你会不会跟下面一句话。吓不吓人？就打个比方啊，我如果喜欢上一个女生，然后我去找大张伟拿她的手机跟这个女生发消息，哇，这件事情大张伟会同意吗？就是要看你愿不愿意开这个玩笑。你还好没中招哈。如果中招，你就跟他聊上了，你说，哦，我还觉得你还真的挺不错了。那要晚上你死了你，大家一起看个电影什么？哦，完蛋了！天哪，头给你剃光！哇哦！这个就是试探嘛，试探就是。他经常碰到这种事情的。没有，哪有？试探就是，比如说女朋友刻意带她的闺蜜出来跟我一起吃饭，这个时候。我觉得我千万不能跟她的闺蜜来一个对视。你应该一下就卸下心防了吧？什么心防？就是我，她不会发生这种问题的，因为她一般都跟别人视频的。哎呀，好久不见了。其实我很注意这一点的，不能跟女朋友的闺蜜来对视。你都不对视，但是脚在下面勾。因为有一个人体生理研究报告表示，一秒钟以下没事，但是超过一秒钟你就要警惕了。2秒钟就表示他们两个人有好感，对视3秒钟就表示互相喜欢上了，真的假的？对视4秒钟就表示感情比较深厚。所以酒吧里都戴墨镜，好不好？好吓人，前锋。哎，你会这样吗？就是我女朋友都不用跟我讲，我就会自己跟她说，哎，这个你闺蜜蛮好看的，我就会直接说的，有什么不好的？好看就是好看嘛。哎，那你夸完之后，你女朋友会生气吗？生气我也不太会理她。如果说谈恋爱说的话，我是一个比较愚钝的人。哎，你会吗？就是说，杜海涛带了一个男孩子，蛮帅的，你会跟他对视吗？我不会。对视呢，上下打量不是也可以吗？是会有点奇怪了，如果对视。但是他非常知道我喜欢什么样类型的人。他是绝对不会带出来的。对的。这个问题看似简单啊，但是他引出下一个问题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啊。你突然置身在。